小朋友你好，黄老师的第七只小鸡叫什么名字呢？第七只小鸡叫什么名字呢？我觉得第七只小鸡的名字是，所以你要说，我觉得。第七只小鸡的名字叫，想一下，第七只小鸡的名字叫什么呢？来看这里，第一只小鸡叫小上，第二只小鸡叫小下，第三只小鸡叫小左，第四只小鸡叫小右，第五只小鸡叫小中。第六只小鸡叫小钱，第七只小鸡叫小。好，我觉得第七只小鸡的名字叫小。想一下，告诉黄老师，第七只小鸡的名字叫什么？我觉得第七只小鸡的名字叫。谢谢，再见。